这名导游不是在导游，是在导心。看到我状态不是太好，因为昨天晚上跟我们团里面的一位美女聊天，聊了蛮久。聊什么呢？不要这样去说啊，因为她来到普陀山这次不一样。她昨天晚上跟我怎么说呢？她说她跟她的男朋友明年就打算结婚，谈恋爱谈了很多年，但是就是这段时间，结果她的男朋友跟她提出了分手。她一脸好几天在家里面睡不着，一看我的视频，听说普陀山是 能够抚育人们心伤的一个地方，所以报了我们的团队，参加到我们团队当中。关于这个问题啊，我自己呢也在思考过。像我身边就有一个男孩子，其实他曾经处过两段感情里面，这是真实的事情。在第一段感情里，他是大学的时候，包括大学毕业的这一段时间，有一位女孩子非常喜欢他，对他呢是百依百顺。 而他经常却忽略了这个女孩子的感受，完全以自我为中心，最后走上工作的时候，由于两个家庭之间的矛盾呢，他们两个各奔东西。过了几年，女孩子嫁给了别人，也生了孩子，他自己呢又奔向了他的第二段感情，在第二段感情里面，他把他前面所有的这种玩世不恭的态度退去了，选择了去爱护这个女孩子，当然他们也走向了婚姻的殿堂，但是又过了几年，他们也有了自己的孩子。 在这两年之内呢，他往往就感觉到自己生活的依然不幸福，感觉他现在的老婆对他呢有一点点不在乎，所以呢，这是他遇到的两段感情。其实我个人认为啊，在他两段感情里面，他也是有问题的，因为我们两个人之间的相爱，从来没有是单向的偏爱，爱是双向的奔赴。陈奕迅啊，歌词里面唱的一样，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。 被偏爱的都有恃无恐。你看我们这个团里面啊，也有很多人是来求姻缘的，肯定回家之后都希望找到一个满眼都是自己的人，能够找到一个可以包容自己所有小脾气的人，能够找到一个把偏爱都给自己的人。但是往往你却忽略了，不是抓住了一只蝉，就能够拥有整个夏天，也不是得到了谁的偏爱，到最后都能够永远。你看我们现在结过婚的很多人，包括在自己一段感情里面的。 往往都会看到别人的破碎，去唏嘘戳叹。其实我们应该也要回头看一看自己的感情账户里面还剩下多少存款，不是一味的消耗不去充值，总有会耗完的那一天。所以爱没用，相爱才有用。大家应该都听过这样一句话，就是往往一个丈夫啊，他习惯了晚上的时候呢，加班之后回到家里面一碗热腾腾的面，结果时间久了之后， 就嫌这个面的滋味淡，花样少。妻子呢习惯了节日里面丈夫给她赠送的花朵和礼物，吃了呢便指着别人的朋友圈开始冷嘲热讽，埋怨不休。其实我们这个每个人的爱啊，大家不要输给了四个字，就是理所当然。因为往往时间久了之后，没有一个人会坚持下来的。我们要懂得爱是相互的才可以。 在我们每个人对待自己的感情里面啊，你会发现，从热烈到崩溃，没有顷刻之间的心灰意冷，有的只是失望的堆积罢了。也许有一天，这个男孩子会选择一个风和日丽的下午，披上一件最普通的衣服，出了门，再也没有回头，没有突如其来的失去，有的只是什么呢？他在冷风里其实等了很久很久。我们每一个人两段感情里面， 包括一段感情里面，从浓情蜜意，然后最后到背道而驰，其实不是突如其来的。每个人啊，都是忍了很久很久。也许啊，你的男孩子跟你提出分手，可能是他内心当中啊，期望过很多次，也失望过很多次。所以我们在一段感情里面，请大家不要输给了这四个字，就是理所当然。 烂熟透红，空洞拉得通红，终于掏空，终于有始无终。大风大浪，永远在骚动，被偏爱的都有恃无恐。玫瑰的红，容易受伤的梦，握在手中却流失于指望。